般来讲，你们就看到浮球这一颗，然后浮球这一颗就是你们看到的那个净水器，我们称之为，因为它是负责净水的部分，这样了解了吗？哦，这样子。好，那这个净水器它的功用来讲的话，就是说原本你的水箱的水，原本的水箱的水它是满水位的，等我们上完厕所之后呢，我们是不是要冲水？要冲水，按这个把手开关去冲水。好，那水箱里面的水呢，原本是在满水位，等你那个按了把手开关的水冲掉之后，这个水就会下降了。这个就是利用浮球开关的一个杠杆原理，利用这个净水器，把水送到那个水箱里面来，然后利用这个浮球杠杆这样子。好，那么这个来讲的话，那以前这种金属铜的，它是不能够调整那个水位的高低。我们现在这种塑胶的呢，它就可以调整水位的高低了。水位的高低。所以说我们现在可以用这个净水器去调整你的水箱里面的水位高低。就在净水器这边有一个调整水位的螺丝，这样了解意思了吗？我再调整一次给你看哦。这样子我调到最高，这样子你们看不到球然后呢，我现在调整这个，调整水的螺丝，这样会看到这样子浮球这样就有看到那个水位可以调整高低了吧？所以说基本上你们家只要是看到你们家的水箱里面是这种塑胶的这一种的净水器的话，基本上不要再放这一个打开来之后，这个净水器里面这边就有一个净水器的不过这个东西是买不到的这个东西厂商不会卖你这个这样子所以好，那这个止水鼻的作用它是做什么用呢？就是说刚才讲过了，你原本马桶水箱的水是在高水位，等你要上完厕所一按之后，水箱里面的水就会流到马桶里面去了，那它就会补水再进来。等到利用这个浮球的杠杆力量，就是说这水箱里面的浮力大于那个自来水的水压的时候，它就会停止。所以说我们今天怎么去检查进水管它是好的是坏的？就请你把水箱里面的水放掉，放掉之后呢，强制拉到最高。水不会再进来，净水器就是好的。那你水会再进来，就是刚才给你看的那个止水鼻坏掉了。那止水鼻坏掉没有办法买材料就是请你去那个水电材料行买这一支净水器这一支大概是120块120块这样子好，那我们要拆换的时候来讲的话，一共会有3个工具，是修理水一定要有的工具这3个，这叫鲤鱼钳，这叫活动扳手然后这个叫水管钳这样子。好，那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就是说你今天如果这个净水器如果坏掉的话去水电材料行买一支这支净水器大概是120块120块之后呢你就把进水管下面这个开关关掉之后，把这边的用那个鲤鱼钳把这边转下来利用这边修理水的话，基本上这一支很重要，鲤鱼钳把它转下来之后呢，这边你就可以用鲤鱼钳把它转开来然后把新的装上去。那因为我们这个来讲的话，这边净水器这边来讲的话，这个螺牙很长那请你们发挥一下想象力。我们这个螺牙的话，它在任何一个角度它是螺旋的，所以我这个螺丝它在任何一个角度一定是一个斜面有没有听懂？螺牙，这个螺牙所以说我们在我们水的部分来讲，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这个东西我们称之为叫蛙响蛙响是日本音那我们的中文把它那个翻译成滑丝，然后就是你这个螺丝在转到这个螺牙上面的时候，它在任何一个角度
都是一个斜的，不会任何一个角度，不会有一个角度是平的，所以它是靠这个东西来去平衡它的力量。然后呢，我们这边是瓷器瓷器你们的马桶那边来讲是瓷器，所以以前来讲的话，以前我们这个零件它是金属，所以金属跟瓷器碰触一定要有一个垫片去做缓冲，去做那个止水所以说里面就会有一个垫片然后我们水的部分来讲的话，这个东西这个蛙匣非常非常重要你不可以没有这一片蛙匣要不然你这个螺丝锁得再紧就是说你今天如果没有这一片蛙匣，你这个螺丝锁得再紧，这一面是紧的，它的对面就是松的，因为它是一个斜面，这样了解是吗？水的东西这个蛙匣绝对不能少这样子。然后呢，我们这边基本上我们水的东西来讲的话，一般民众来讲的话，你们都很怕会漏水。水的东西大概跟你们讲，就是说你今天用手的力量锁紧了之后，手转不动之后，请你用工具大概转2次到3次的90度。这样子1次、2次、3次，大概这样就好了，不要再去锁它了。因为来讲的话，你们很害怕那个水会漏水，那一般你们都会给它拼死命的给它锁的时候来讲的话，反而你的这个零件反而会坏的比较快。因为我这个垫片橡皮，它有一定的承受力、承受耐度。新的我们现在厂商设计来讲的话，它这边设计是一个斜面的之后呢，那根据物理的力臂力矩，就是说平的这边我按下去，假设把这个往上拉的这个力量是100%，然后呢设计这种斜面的时候呢，我这边按下去它就可以省力，所以我这边就会比较不用那么出力的去按它了。所以说我们现在都是用这个，可是你会看到这个斜面那没关系因为按照水的压力来讲，它还是会把它压平、压住对单就是说，这个住户前一次的账单，它的用水度是100度，下一次就变成150度，你们就会发一个讯息是检查你的用户里面大部分就是这一颗止水皮，它的那个，但这个是消耗品。它的时间久了之后呢，它这边就会变成荷叶边之后就会漏水漏下去。就是说你这个东西变成荷叶边的时候呢，它就没办法整个很平整个可以密闭的那个，它只要荷叶边就慢慢漏水。你们那个水费单就给他提醒说要去检查家里面有什么漏水，就是这个水皮荷叶边，你可以看看它的中间这个11月、12月的时候水费才400块，1月、2月就变成800块，然后3月、4月就变成1200块。所以它那个老化的时候，它那个荷叶边会越来越那个水，因为有时候因为漏水那个是24小时没有声音的，所以会不知不觉的不见。是在这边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个止水皮放进去很简单就是扣住。把左边的耳朵、右边的耳朵扣住。那这个来讲，另外厂商为什么做另外2个洞，我不知道。我只知道我把它装上去，它可以完全的密合就好了。你如果放上去，你觉得这样可以，那个水位就很恐怖这样子就是说另外为什么厂商开另外2个洞，我不知道这样子。之后你去买的时候，这个大概这个止水皮大概50块钱。这个止水皮大概50块，在水电材料行买50块。然后呢，那以前来讲，以前的厂商给的时候就是直接单给这个皮子。给这个皮之后呢，因为那个材料行他们在进这个零件的时候，他们不会进的那个10颗、20颗的，他们基本上一进都是100颗、200颗、300颗在进。结果呢，可能压在最低下的时候，压的时间变久，它会变形。变形之后呢，有一次我的客户说，他的马桶水箱漏水，我就跟我的材料行去买1颗，我也没看，我就带过去，把它装上去，
结果奇怪了，材料行给我一个新的，然后我装上去，怎么感觉还是有在漏水？哦，结果一拆起来一看，哇，这个新的被压在最底下变形，颜色一个是白色的，一个是黑色的，一个是灰色的。啊，你们不要拿到黑色的时候，你们不要拿到黑色的就这样就直接装上去了。哦，要拿里面有弹性的皮来装它。哦，不要给我用这个硬的黑，因为有弹性的它才能做密合啊。哦，把这个软的塑胶皮拿出来，把那个放进去。我说真的好的，我说废话。麻烦你们一下这个买的时候这个硬壳硬壳是保护皮的硬壳要拆掉必须装这个有弹性的这个止水皮它的来讲话就，然后呢，我们这个止水皮的装配的方式来讲话就是说我这个放进去，左边的耳朵扣一下，右边的耳朵扣一下，然后这个把手开关在不动作的状态下的话，比如说从这边到这边是7公分，我们这边来讲话，就是这边到这边不动的长度，假设是7公分，你这边的时候不能低于7公分。你如果低于7公分的话，那个皮就没办法密合喽。比如说你今天如果长度低于7公分的话，这样子就没办法密合，这样一定会漏水哦。然后呢，可是这边来讲的话，也不能多太多。我的经验大概只有1公分的刃距，因为这边到这边7公分，要你绑到刚好7公分有点困难。我们大概就是8公分之内，把它绑起来。绑起来之后呢，这边把它拉。我们这边的止水皮基本上要把它拉到这边最高的状态。这边最高的状态，水箱的水才能完全流到马桶里面去。你如果这边如果那个流的长度太长，你在拉的时候没有办法拉到最高的时候，这边来讲的话，它就不会完整的这个整个水箱的水流到马桶里面去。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说这边来讲的话，我的工作经验就是不能太短，不能太长，就是你们这每一家你们都不一样，就这边到这边的距离，最短的距离再加1公分的刃距，这样子。假设我这边是7公分，所以这边在绑的时候呢，就不能低于7公分，不能高于8公分。然后这边把手开关拉的时候，要把它拉到最高点。这个挖匣非常非常的重要你没有这个挖匣的话，你这个螺丝这个你锁在前一定还是一样会漏水那这边也是一样，你用手锁紧之后再用工具大概锁个3次那等一下来讲的话你了解的话，等一下你们大概练习的时候，大概就用手锁紧，用手拆就好了好了，放进去左边的耳朵扣上去，右边的耳朵扣上去然后最后一个，这个叫做把手开关把手开关。然后请你们回想一下，台湾的螺丝大部分顺时针锁紧，反时针松开来，有没有印象？大部分的螺丝所以说这边来讲，大部分一样，顺时针锁紧，反时针松开来那如果说你是男生的话像这个就是反弹。如果你是男生的话，你如果反时针很用力转不开来，那这一个有可能是做反压就是一般来讲，顺时针锁紧，反时针松开来那这个把手开关的话来讲的话大概是50块就是去买一个实心的皮你看一下这边的厂商给你的橡皮，这边是什么型的？如果圆形的话，它就是在你的螺丝这边；它如果给你的是方形的话，那它就是在外面。这样有听懂吗？好像我现在你看这边这边都是圆形的，
这一家这个地方它是圆形的，像我这一家，这个是方形的，这样看到不一样吗？一个是圆形的，一个方形的。如果是方形的时候来讲话，因为这边所以方形的是在这边，这个把手是在外面，所以方形的在外面。如果是圆形的，那就要因为这个是圆的，这样子放里面，这样了解了吗？是在这边。然后这边来讲，这边的装配技巧还有一个地方要注意的地方，就是这3个零件我们在装配的时候不可以互相干扰。什么叫互相干扰呢？就是你在装的时候，第一个不能影响到浮球开关的运作。就是你在装的时候来讲的话，你这个地方你不能影响到浮球开关的运作。另外一个，你在装的时候，你不可以影响到把手开关的运作。就是说我们在装的时候，这3个要互不影响，这样了解意思吗？在装备的时候，以上这个就是马桶水箱的进水、出水把手开关。然后呢，你去买一组，就是说整套里面来讲的话，这个会比较便宜。这样一套的话，在材料行大概是250块，在材料行大概是250块。那如果按照刚才讲过，这个120，这个120。然后这个50块，那个50块加起来的话，你买会比较贵，可是看你们自己，看你们自己，因为有时候每个零件坏掉的时间不一样，我感觉你们呢，就是藏东西的时候，你们都很厉害。等到要去找东西，那个东西要超过2个月、3个月，你要去找它的时候，可能有时候你找个整个家翻过来都找不到它。等到那一段时间你不想找它的时候，眼睛一瞄到它了。